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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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为什么要哭哭去挽救黄昏呢？那只是落日的背影，也不必洗尽大泽与长河。那只是落日的倒影，与其穷追苍茫的目镜，埋没在自爱的冷静。何不挥手挥掌，迎面奔向星战的夕阳，虚叹千般之光的锐气。壮心的前途不在昨夜，在明晨，西奔是徒劳，奔回东方吧，依然是追不上了，就装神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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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我从来没有想要怎么过生活，或许就这样度过，也可以创造另一个自我。或许维持着勇气，一劫之后崭新的未来，领悟出不凡的人生。何不放下屠刀，开天辟地立地成佛，创造属于自己的未来。壮士的前途不在昨夜，在明晨，徘徊是多余，走向前方吧，既然是追不上了，装上也罢，把握青春努力挥洒。为什么要苦苦去挽救黄昏呢？壮志的前途不在昨夜，在明晨，西奔是徒劳，奔回东方吧，既然是追不上了，就装傻，宁可装傻，勇往直前。